这是我家哈士奇，这是他刚来第2天送我的无线耳机。避免各位爱猫人士误会啊，这是正常的人宠玩闹，绝对没有任何宠物受伤。但是人啊可不一定，毕竟他曾经差点把我送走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过年前放假这天，我收拾行李准备下午飞回新疆，因为屋里开了空调，所以去阳台收衣服的时候，我就顺手关上了门，然后我就进不去了。这个逆子居然跳起来把门给我锁上了。不幸中的万幸，我当时在看视频，所以带手机去了阳台，可以打电话摇人来救我。在等人来的这2个小时，我度过了出生以来最寒冷的120分钟。我把收下来的衣服全都披在了身上，但是架不住本来穿得少，一门之隔，我们一个像夏天，一个像下辈子再见。等我再进入温暖的客厅，整个人已经不对劲了。那段时间我本来就感冒了，拖拖拉拉一直没好透。这一动，我感觉我快看见我太奶了。在2个小时后，我硬着头皮到了机场，还好有一起坐飞机的朋友，全程拽着晕晕乎乎的我。但是他们上飞机前还要再吃个饭，还贴心的给我也点了一碗抄手。我说大可不必，我没有胃口。他们说不吃饭你没法吃药啊。于是我硬着头皮吃完了抄手，但是忘了吃药。上了飞机昏睡过去，等我再有意识的时候，就是我朋友把我和我的猫、我的行李交给了来机场接我的爸爸妈妈。再一睁眼，我已经到了家，进门就去吐了，全是上飞机前吃的那个抄手味儿啊！我爸说这不行，去医院吧。我说没事儿，我感冒好几天了，医生开了药的。哎，我这下可是想起来吃药了呀，结果还是等于空腹吃药。吃完药就躺下睡了，我都没心情管我那个逆子第一次到新疆习惯嘛。后来我妈说这只四川猫怂的，进门就扒着那个跑步机不撒手，不知道睡了多久，反正那个天是黢黑了。我突然胃一阵疼，开始无能狂吐，吐出来的全是混着抄手的鱼味和药味的酸水。哇，真的是吃错药了呀，又晕又恶心又疼。从那以后我再也没吃过抄手。量了一下体温，居然将近40度了。我爸说不行，得给他扭送到医院。然后他俩就架着一个烧昏头的我去了急诊。到了急诊拍了 X 光，好家伙，脱成肺炎了。然后爸爸就陪我在医院里输液，妈妈担心姥姥一个人在家，就先回去了。一进家门，老太太神神秘秘地说：哎，你可回来了呀。家里窜出来一只大黑耗子。姥姥什么黑耗子啊，那玩意儿叫他们狗东西。得了肺炎一共要输7天液，上下午各一次，一次1个多小时。好家伙，我一共也就放10天假呀。我天天去医院报到，他天天在这里度假。哇，这狗东西在家可开心得很呐。第一次到了有地暖的地方，热得出脚汗，踩的地板上都是梅花印。但你说他怕热吧，哎，他就跟那原住民搂在一起，我输液回家看都不看我一眼。大年30那天吃了午饭，我就自己去医院输液。接着的护士说你来的是时候，再晚一点第一批喝多的就要送来了。到时候这里乱糟糟的。我说每年都是吗？他说对，每年都有喝挂了的，还有酒驾撞车的，一点都不爱惜自己的生命。我挺惜命的，但是我没想到我的逆子想嘎了我呀。话音刚落啊，就来了一个喝多了输液的，无能狂吐的样子很像那天的我。假期过完了，肺炎也好了，但是有2个后遗症。一是从那以后我再也不敢关门去阳台了，二是我成为了朋友中一个新鲜的笑话。不幸中的万幸啊，那年是2019年年前，这要是第2年，我真的不敢想我还有没有机会在这里给大家讲故事了啊！谢谢我的逆子啊，这巧合让他那微不足道的孝心，闪闪发光。你还有脸睡？起床，放老子出去！